咦，今天我们要去哪里呀？大不要一上达哇！哇！干什么呀？张一呀，在考后面你。我是欢迎来吃我们的，你等不来冰箱可以装下好多你爱吃的美食呢。可以呀。姐姐带我去做糖画好不好？我去做个小白兔。叫淘气啊！妈妈，经常我要回家的。哎呦，走嘛。不行哦。